好，刚才这个题目当然是一个最简单的了哈。那这边刚才其实就已经有人问了哈，我们这边是 square x 对不对？那这边是 inty， 那这个 x 跟 y 有没有什么差别？其实这个都是在主程式里面去呼叫它的时候，它叫 x， 因为这个 x 是对应这个 for 的什么，它的计数器嘛哈。那我们都是把 x 当成这个引数传递资讯到什么？我们说过引数就是一个或者叫参数，这个参数或引数就是在传递资讯的嘛。它就是把 x 这个资讯把它传到什么？传到这个函数里面来。那这个 y 呢 ？y 其实只是代表是在 local 的，在这个 int square 这个函数里面呢，它的什么 local 的变数，所以它只是一个 local 变数。所以这边 y 其实就对应它的 x 啦，哈。那你说，如果我要把 y 改成 s，可不可以？也可以啊。你这边写，但是当然这边就跟着要哈，这边宣告要跟着 x 啊，要对应的哈。你这边把它变 s，这边也把它变 x。那这个 s 跟这个 s 有没有一样？其实是理论上是不一样的啦哈。但是它因为它是一个 local 的嘛哈，所以这边的 x 只有在这个 square 函数里，在这个 square 函数里面，它才认得的这个 x。啊，所以它的 s 跟在主程式里面的 s 是不一样的哈，所以你这边对应，反正名称是可以换的了哈，名称是可以换的，但重点是它的位置要对应啊，要对应才能够负责资讯的传递啊，所以你这边要用 y 要用 s 其实都可以，OK，这样问题。好，函数它的写法就是。比较制式的写法是这样的哈，一个是第一个就是叫 return value type，就这个函数它在计算完之后，它会回传一个值，这个值它的形态是什么，要先把它宣告出来，然后呢再接着函数的名称，然后再一个参数的系啊 parameter list 哈，那接下来里面就是它的什么宣告啦，它的这个 statement 啊，所以大概就是这样。所以你看看主程式，大概其实大概不外乎也是这样子嘛，对不对？int main，然后呢 void 啊，然后接下来这个是一个区块，程式的区块，所以大概都是这样子的一个写法啊。那 function name 基本上是任何合法的识别字哈。那什么叫合法识别字？之前有讲过了啊。什么叫合法识别字？它不能够用数字开头，它一定要用什么英文字开头等类似的这种概念啊。它是一个 identifier，是一个合法的识别字。那 return value type 是回传啊，回传给这个呼叫者它的结果的资料型别。就像刚才的那个要回传 squares，它是一个整数啊，所以它是一个 int，所以它 return 的结果，这个 square 的结果是 y 乘以 y。那 y 本身就是整数嘛，所以整数回传回去到这边，所以它这边要对应的有没有？它是用 percent d 有没有？你们注意到它这边是用 percent d，不是用 percent u，不是用 percent f 或 percent 什么的，对不对？所以这个是它对应 int 是整数的概念去对应的啊。那如果 return value 是 void 的话啊，你可以。这边的 return 的 value，如果它没有任何形态，没有传回任何值的话呢，你就把它写成 void 也可以啊，它不会传回任何值。那不会传回任何值，你就说，那你做这个函数要干嘛？函数不是都要传回任何值吗？其实也不一定哈，函数它有时候它功能是在做一些全域变数的判断的时候，它可能就不需要传回任何值，它只是需要做判断，所以它这个时候写成 void 是可以的哈。所以 void 代表是没有传回任何的值啊。那其他的呢？这个三个就是 return value type、function name 再跟 parameter list，这个基本上就构成一个什么？构成一个函数的一个标头了哈。这是一个 head 啊，header 它的一个标头啊。这个就是它最前面这一行要写的东西，函数最前面要写的这行东西，把它叫做标头，概念是这样。那 parameter list 如果有超过一个以上的话呢，你当然用逗号去做分隔哈，做分隔。那你也可以不接受任何参数了啊，就像我们主程式的 main 是没有接受任何参数，所以它的参数的名称、参数的 list 呢就变成是 void 啊，是 void。那另外参数的型别啊，参数就刚刚说的那个什么 x、y 那种型别，它也是要明确的去列出来哈，要列出来，你一定要宣告它的形态，一定要列出来。那另外
大瓜壶里面的这些东西叫区块哈，城市的区块，城市的叫区块。那另外，城市函数在计算完之后，我们要怎么样、把控制权再加回去它的所谓的 calling function 哈，它的呼叫函数，这怎么叫传回去？因为你程式呼叫到函数的过程里面哈，像刚才我们说，我们程式 for 执行到这个 square 的时候呢，啊，程式原来是从这边宣告，对不对？然后呢，回圈 print， 那 print 的过程中间，它去呼叫这个 square 的时候呢，它就把程式的执行的权利就直接从 square 从这个地方呢拉到哪里？拉到这边啊，拉到这里。所以拉到这边，等于它开始去呼叫啊，去呼叫这个函数，然后开始在执行这个函数里面的内容。当这个函数内容结束之后，它再拉回来，就是把这个控制权再交回到原来的主程式啊，交回来主程式。那怎么去结束它呢？就是把这个地方程式执行完之后拉回来啊，拉回来这边。基本上有三种方法啊。第一个就是说，如果你没有任何回传值的话，你函数执行到结束的时候，它自动就会把它这个控制权呢就交回到它的 calling function 啊，通常就主程式里面了啊。所以没有回传值，它自己 run 到结束就结束，然后它就结束之后，它自动就交回去，这是第一种啊。那或者是我们可以利用 return 啊 ，return 的方式啊 ，return， 但是 return 可以不用 return 任何东西啊，就是说我这边只要做完了，我要 return 了啊，那我就 return 就写一个 return 就好了啊，后面不用加任何的数字，它就会到那个地方直接把程式的控制权就交回主程式去了啊。那所以不一定要执行到最尾巴啊，不一定要执行到函数的最尾巴，它就可以把程式的控制权交回主程式啊。那你如果要回传值的话呢，就是 return 加上一个 expression， 就像我们刚才的这个东西 return y 乘以 y 啊，它是 return 加上一个特定的数值，它就会把结果回传回去给主程式了啊。所以大概有这三种方式啊，去把控制权交回去给它的calling function 啊，主程式。好，这个都蛮简单的了啊。那其实我们的 main 基本上main 当然我们说过它是主程式啊，但它本身其实也是一个函数啊。那所以它其实它本身也有一个形态啊。那其实它的 main 有一个回传形态啊，它因为我们记得 main 它的前面是什么 ？int 嘛 ，int 是什么？整数啊。所以代表主程式其实执行完，它是应该会回传一个什么整数的数值啊？那这个回传的数值基本上早期会存在哈、啊，就是说它只要判断程式是不是正确的执行啊、哦。如果正确执行的话，这个 main 会 return 一个什么零啊？零、哦、代表它是正确的被执行，从头到尾执行哈、哦。那后来我们都后来就是忽略掉这些东西了哈、哦，所以它就变成。我们的主程式虽然它还是 保留是 int 啊，是一个整数的，是一个形态，但是它要不要 return 零回去，基本上就都没有了啊，都没有做这件事情，所以基本上，return 零这个东西就被忽略掉了哈、啊。但是它这个反正就是一个历史的渊源嘛，反正它就还是留着情况之下，虽然我今天程式已经没有 return 零这个东西，但是我还是它的主程式还是会有一个型别啊。还是会有一个 INT 的型别，那基本上我们当然现在都不会去做这件事情了啊，就是顺便附带一提。好，我们来看第二个函数的例子哈 ，maxima 啊 ，maxima 就是要找三个整数里面最大的这个函数啊。那这个东西也是很简单的，那这个东西数学函数它库，数学函数库里面它绝对不会帮你写这种东西啊，所以你就自己要去写了哈。好，那这个 maxima 我们以前有没有写过 maxima？那我们是把它写在主程式里面，对不对？对。哦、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拉开、哦、把它拉出来，把那个程式的片段去找那个三个整数的 maxima 那个三个片段去把它拉出来，独立成一个函数。那我的主程式呢，就只要去呼叫那个函数就好了。那这样的话，我的主程式会相对就比较精简，而且它可以重复使用。哦、我的程式里面如果要重复输出好几个，去判断好几个三个一组的函数，三个一组的数字哪一个是最大值的时候，我就可以把它 放在回圈里面重复去使用它、哦、所以类似这样的概念了、哦、所以你看我们主程式的话，所以它的写法也是一样、哦、就是先 include standard IO 嘛、哦、然后这里面就是
我们说过这类似在宣告韩式的、啊、我们把这个韩式的、原型、啊、prototype 叫原型，那这个韩式原型里面就是跟我的其实跟我们后面要谈的这个定义的韩式几乎就是差不多一样的东西、啊、所以要把韩式的型别、韩式的名称、啊、韩式的参数列要把它写出来，然后再一个、啊、分号，所以这个是在组程式之前就要先要做这个韩式的 prototype 的宣告哈，要先宣告这样。那接下来组程式三个啊，然后输入三个值。那接下来其实你看这个组程式就很简单了，组程式变成只有什么？组程式变成只有宣告，然后呢输入，然后呼叫它，输出它，结束，就这样。所以组程式就变得很精简，有没有？变成没有去判断这个。没有去把这个判断所谓的三个数最大的这些计算的过程写在组程式里面，所以我的组程式就变成是很就变成比较精简了啊，变成比较扼要了啊，我就变成主要负责该做的事情就好，我主要负责输入，然后处理呢就把它拉到韩式去处理，然后最后算出来结果再把它在组程式把它输出，所以组程式变成很单纯，只是输入。然后呼叫韩式计算，然后输出它的结果就结束了、啊、所以韩式就变成主程式里面的部分就变成只有三段式、啊、我们所谓的类似写作文一样三段式的作文，这个三段式的写程式就是输入呼叫韩式，然后输出就结束，大概是这样。那输出的部分我们就把它另外拉出来处理、啊、所以但是它这边当然更精简、啊、Maxima 是把它写成直接写在这边了、啊、Maxima Number 1 2 3，然后我们的组程式呼叫 Maxima 的过程里面呢，就来到这边、哦、Maxima 的这个 int x y z， 那这边 x y z， 那这边是 number 1 2 3，有没有？你们看出来是不一样的，对不对？但是它就是对应嘛。我在这边的 number 1 2 3，基本上传到韩式里面呢，它就会被什么？被 x y 跟 z 来接收它啊。哦SYG 来接收它之后就开始来做这边的运算、哦、好，那它怎么运算呢？这个的计算过程之前好像有写过了、哦、三个数找最大的，你们会算？很简单啦、哦、先假设某一个最大嘛，然后再去量量去比较嘛，对不对？那、哦、比较完最后，所以你看它最后反正它这边哈，你看韩式里面它除了引述它在这边已经先宣告它的形态之外，它如果自己还要宣告一个哈，它自己如果还要再宣告一个所谓的变数，可不可以？像这个 max， 这个 max 就是属于这个韩式它自己的 local 的变数啊。就在这个韩式里面它才用得到这个变数而已啦，出了这个韩式呢，这个 max 就不见了、啊、就看不到了、啊、所以我自己在里面还是可以宣告变数，懂吗？韩式就是它是一个完整的程式，它还是可以自己去宣告自己的变数啦，懂吗？所以我这边可以宣告 int max， 那而且令它就等于直接 x、啊、直接等于 x 也可以啦、啊、那接下来就是比较嘛，如果是先把假设 x 是最大的、啊、最大的 max， 然后接下来再去 y 跟 max 比、啊、如果它大 y 还是大于它的话，那当然 y 就会是 max， 那如果不是的话再去看 z 嘛、啊、如果 z 大于 max， 那当然 z 就是 max， 那最后结果就是什么 return max， 那就是它的最大值。 OK， 所以就是这样子的、啊、那这个 return max 这个是它的这个他自己宣告的 local 的函数，但是回去他是会以这个 maxima 这个函式的名称传回我的这个什么，传回我的函式的呼叫这边啊。那因为它是 int， 所以它对应的这个指定用词呢，就是用 %d 啊，是用 %d 的概念来做啊。All right， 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使用哈、啊。我们今天下午的练习大概还是会练习，让你们练习一下函式的使用哈。啊，虽然考试不考了哈，但是这个反正之后都会用得到，所以下午还是练习一下，我们会练习怎么去写一个函式哈。好，到这边有没有问题？没有。好，好，所以这边就可以把你输进去，他就给你一个啊，他的找出他最大值了哈。好，
那我们继续往下看，来看所谓的韩式的原型啊，就是韩式的原型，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叫做韩式的原型了、啊、在这个 include 跟主程式中间，这边有一个叫 function prototype。这个韩式的原型基本上只是一个宣告了哈，就是要宣告这个韩式，所以等于这边宣告一次，然后呢这边又再定义一次啊，这边它本身再定义一次。那这种东西呢叫 prototype 啊，韩式的原型。那其实这个东西是从 C++ 借用来的功能了哈，原先的 C、NC 是没有这个东西啊，传统的 C 是没有这个 function prototype 啊。那有的这个原型的好处是什么？这个主要是要来验证啊，验证你的函数到底有没有写错了，就等于它等于多一个保险啊，多一个保险的机制。你在这边先宣告它的 prototype， 然后你的定义里面再去定义一遍，然后这样去交互搭配，然后编译器才能够去看看验证，看看你到底有没有在哪边写错你的所谓的函数的定义部分哈、啊。所以它主要是要验证这个 function code， 重点是在这里而已了。所以 C 以前没有了、哦、如果没有的过程中间，可能如果你如果函数定义错的话，那你可能就会产生一些问题。那现在等于多了这个 prototype 的宣告，它让它能够 double check、哦、避免这个问题，大概就这样而已了、哦、所以没有什么特别的原因啦、啊、就是为了要做保险、哦、double check 的保险期间，就是做了这个所谓的函数的原型的这个设计、哦、大概就这样。所以这边我们很快就跳过去了、哦，那 prototype 大概就是写成这样子嘛，也是一样哈，它是 int 的形态，然后引数也是三个啊函数形态，所以函数的原型跟它的函数的定义基本上就一模一样啊，是一模一样。那当然，如果你的定义跟你的 prototype 写的地方有一点不太一样的时候呢，这 compiler 这时候就会发现这个问题哈、啊，他就会把它找出来啊。像你如果这边写原来是 int 嘛哈、啊、，int max 嘛，那这边改成 void， 那你的定义又是写成 int 的话，那这个时候在编译器里面，它就会发现这个问题哈、啊，然后就会告诉你这个哪边啊产生问题，你要注意。所以大概这个是一个 double check 的功能啊，这个很快跳过去了。那另外原型还有一个好处是它可以去做引数型别的转换哈，它其实在 C 里面哈有很多地方，就是说我们都要宣告它的型别，对不对？因为什么要宣告它的型别？因为型别宣告完了之后，它会占它的记忆体啊，就是说像整数的型别跟实数啦，或者是跟 double 倍精度的这种型别，它这种宣告之后，它的变数都会去占据一定的记忆体空间哈，所以你一定要宣告型别，它才能够去占记忆体空间。那当然，你的整数占的记忆体是最少的，然后呢，实数，然后倍精度，对不对？哦，这种当你的精度越高的话，你的占的记忆体就越大啊。但是记忆体这些记忆体的关系之外呢，那这些型别之间它又会有一些转换哈，就会有一些所谓的强制的转换啊，强制转换。那原型它会强迫哈，就是说你如果因为你原型函数的原型或定义，你去定义它的这个引数的型别已经确定是像这个引数如果是 double， 但是你给它输入的是一个整数的话，它就会去把它做。因为他已经宣告他的型别，在他的引数里面去宣告他的型别，所以他就会 自动去把他的原来输入的这个引数的不适当的，就是不一样的这个型别，他会自动去把它做转换，他会去做强迫转换哈，强迫他去做转换。像刚才我们看到的这个 SQRT square root， 那 square root 里面它的引数基本上是 double 啊，它是要接收一个 double 的引数，那 double 的引数基本上就像4的话就是不是嘛，4的话就是一个整数啊，那 4.0 可能就是一个可以算是一个 double， 那 4.0 就 OK， 但4是整数啊，那整数要拉到变成引数来使用它的过程中间，它透过这个prototype 的过程中间，它会自动它知道它是一个它的引数一定要是一个所谓的 double 的情况之下，它就会自动先把它转换成 double 啊，把4这个整数转换成 double 4.0， 类似这样子的方式啊、哦。
那这个转换的过程中间，就是要确保它的这个计算过程不会产生问题啊。那这种转换自动转换的过程，通常就是我们会把它转成比较所谓的，就是有一种所谓的算这个常用的这种所谓的算术转换规则啊，常用的算术转换规则，它会让它变得比较，就是说如果是整数，会让它变成比较精度大一点的，或是记忆体大一点的，像是刚说4会变成 4.0， 类似这样的东西。但是如果是反过来转换呢？逆向过来转换就是说，如果是 double 变成是整数啊，或者是原来是 long 的，上次大概我们也没有特别谈到，但是 long 跟 short 有些变数，它可以变成是 long 跟 short。long 就是它的精度会更长啊，那 short 当然就是比较短啊。那 long 跟 short 之间的转换，如果你是从 long 变成 short 这样的转换，这种东西会造成什么？会造成一种所谓的 truncate 啊 ，truncate 就是把它的精度删减掉了。就像如果我原来 double 是 4.5， 那 4.5 你要把它变成整数的话，那可能它的精度、它的那个小数点就不见啦、啊，那 4.5 就会变成4啊，那这造成所谓的裁剪的错误啊。所以如果你是这种逆向的这种转换的话，哈、哦，逆向的转换的话，那这个时候就可能会造成你在写程式的时候的数值上面就会有一些错误哈。所以我们在做这种函数的转换的过程中间，它通常会自动做这样的转换哦。但是问题就是说，假设了哈，假设你这个 square root， 你这边假设我这边随便讲哈，因为它本来就是 double， 对不对？但是如果假设我这边引数把它设成是 int 的话，哦，我是把它设成 int 的话。如果你自己写的啦，如果你自己写的，你把 square root 这里面的引数把它设成型别是 int， 那你今天给它 4.5 的话，那它不会算 4.5 啊，它会自动把它做转换就变成4啊，那就不对啦，因为你是要 4.5 开根号嘛，那你现在变成4开根号跟 4.5 开根号当然就不一样了、哦、所以这种在做转换的过程中间，你要注意到这些问题。所以我们通常在设计这些引数的参数的时候，尽量都把它设计成是比较弹性一点，比较弹性一点就是说它可以容纳实数跟整数嘛，对不对？所以像 square root 一定它可以接受实数，也可以接受整数，对不对？但是整数也可以变成是实数的概念嘛，整数1可以变成 1.0 啊，对不对？那整数2也可以变成 2.0 啊。所以我们就把通常在设计这种引数的过程中间，都会把这个引数设计的比较弹性，比较宽阔一点，可以容纳比较所有的 case 啊，所有的 case 都可以容纳进来，比较不会发生错误的，而不是单纯只是看整数，所以单整数就很 narrow， 对不对啊？就变成比较狭隘一点。所以我们要把它这种东西在设计的时候要设计成比较宽广一点哈、啊，比较弹性一点的引数哈、啊，避免这种裁剪的错误啊，造成这个数值上的问题，这要注意的。那这种所谓的转换规则啊，转换规则基本上也有一种混合啦哈。那混合形态当然就是他去看啦啊，就是说，反正我们如果你的引数里面有整数又有实数啊，有整数有实数，它是可以混合的啦。因为它没有规定说不行嘛，对不对？但是混合的话，就是它会自动去判试了啊。就是说如果它是整数，当然它就换成整数；如果是实数，当然它自动会换成实数，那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它也可以去做所谓的混合形态的这种。那这个基本上编译器自己会去处理啊。它看你今天定义是怎么样，你如果定义是整数，它就换整数；定义是实数，它就换实数。好像就是这样的概念了啊。那在转换的过程中间，基本上。它会是所谓的暂存的概念，就是说原来是4整数，那现在要变成 4.0 的时候，它其实并不是真的去产生一个 真的去把那个原来的4变成 4.0， 它只是先去复制一个 4.0 的东西，然后来做计算。那原来的那个变数如果是纯4的话，整数4的话，它还是原来的变数 4，就那个变数还是原来是纯4整数4，它是不会去改变它，它只是在这个
因为呼叫到这个函数，它需要使用它，使用到它变成是实数的时候，它去把它转换，所以它本身就是一个暂存的一个概念而已啊，暂存的概念。所以原来的它的数值，它并没有去改变它啊，没有改变它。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一个等于是 C 帮我们去设想好去做这件事情，让你不晓得它后面其实它已经帮你做了这些事情，但是其实你好像没有发现到，但是它程式就可以很 smooth 的去把 run 出来，所以等于它在后面帮你做了一些擦屁股的工作了啊，等于是因为你们做错事，不是做错事情，等于做错了一件事，或者是设计错了一件事情，那 C 它本身帮你做了一些后面的处理。那处理完之后，你反正你表面上你都看不出来，它跑出来结果也是 OK 的，那就是这样。所以它等于后面它帮你瞧了这些处理这些事情啊，等于是去处理这些型别上不一致的问题了啊。那浮点运算的混合运算的常数转换规则呢？这边有一个表哈、啊，这边有一个表类似这样子啊。它最上面哈、啊，这个表里面看到的就是说。Floating type 当然都是最高的哈，它的转换这边这个表里面最上面的是它有最高优先度的转换啊，最高优先度的转换。那 Floating type 是最高，然后 Integer type 是次之啊哈。那本身 Floating type 又是以 Long Double 是最高的啊 ，Long Double 已经是类似背精度，精度已经很高了。它这边又是前面加一个 Long 啊，那 Long 的话就代表它的那个位。它的那个精度更高哈 ，long double， 然后 double float， 所以它基本上 float 会，如果是写成 double 的话，它会换成 double； 如果是 long double 的话，它 double 也会再变成 long double， 类似这样的一个转换啊。然后它对应的转换指令词哈 ，double 跟 float 都 %f 嘛，那 long double 就是 %lf 啊 %lf。那整数的形态有很多种哈，整数形态有 unsigned long。Unsigned long long integer， 然后还有 long long integer， 还有 unsigned long integer， 这个其实还蛮多的哈。那当然我们常用的比较常用的，也许最多就是 unsigned integer 跟 integer 而已了哈。除非你今天要算比较，你的整数要比较那个数字是很大的哈，可能好几亿的啊那种比较长比较大的这种整数的话，不然的话，但你一般很少用到这种 long long 了哈。那如果真的需要用到的话，它这边它这个 long long 的这个integer 是最高的转换的这个位阶啊，啊 unsigned 还比这个没有 unsigned 还高一点，类似这样。好，所以那 unsigned 的话，一般来说是 %u， 对不对？这个 unsigned integer 是 %u， 那前面加两个 long 啊，前面加两个 long 的话，就加它的 percent 是 ll， 它的转换词是这样。那所以它一样的哈，它会先，如果你本身的这个参数或引数是需要这种形态的话，那你如果只是宣告 int 呢，它一样会先把它转换成这种形态的啊，然后去做运算啊，也是这样子的概念。所以这边提到就是说浮点运算它的转换规则就是像我们刚刚课本讲的啊，最高到最低的型别啊，然后它的转换指令词。那 long double 如果有一个是 long double， 其他都会转换成 long double， 如果是 double 都变成 double 啊，如果是 flow 都转换成 flow， 所以类似这种概念哈，它会全部把它做一个转换。这个只是内部，其实它主要是比较关系是它的内部作业啦，这对我们来说，我们只要不要特别去犯那种，我们最主要的就是不要去犯这种错误，就是所谓的从比较精度高的转换成比较精度低的这种错误就好，其他的 C 都会帮你处理啊，重点就这样。OK， 所以这边大概我们这样把它跳过去。那这边刚其实也强过了啊，你要换成较低型别啊，因为得到错误的值啊。那得到错误的值，这个当然我们不是我们所要看到的，所以这个当然这个都是错误的问题了啊。错误的问题我们就尽量避免嘛，不要去做这件事情。但是如果你真的要去做这种所谓的从比较精度高的换成比较精度低的这种型别的情况之下啊，你基本上还是可以做啦啊，不是说不能做啊，就是说你可以用 cast 的这种运算值，所谓 cast 运算值就是在前面把它刮弧 int， 然后 4.0 啊 ,4.0 它就变4嘛啊，这个所谓的 cast 的运算值就是把它用刮弧，然后把那个型别写上去啊。所以我们假设 4.5 要把它变成是4的话，
那就是 INT， 就刮弧 INT 刮弧 4.5， 那它就会变成4、哦、就是叫 case 的运算值。或者直接把数值转换成较低型别的变数，或者说假设我们的变数 I 就是整数，那 4.5 我直接把它 assign 给 I， 那它 4.5 就会变4、哦、所以这种就是用 assignment 的方式去把它给定较低型别，这种是你硬要它转换是变这样，那这个东西当然是特例、哦、都是特例。那函数型别啊，函数引数值会转换成函数原型定义的参数型别，这个当然就刚刚就讲过了。像 square root 来说的话 ，square root 的 4.5 的话，它会传回多少？如果你这边如果是参数型别是整数的话，那它就会传回刚刚说过了。如果是这个应该是 sqr。这应该不是 square root 吧，这应该是 square 了哈、哦、刚写错了，这应该是 square 了哈、哦、如果是 square 函数它是整数、哦、它的型别是整数对不对，那你传 4.5 给它呢，这个应该是 square 了、哦、不是 square root， 这个我们刚刚不是有一个 square 的函数吗，哎哇好前面好、哦、刚这个 square 的函数如果你这边传 4.5 给它，它会变什么，它会变4啊，对不对？因为它定义的，不管是它这边的函数定义或它的 prototype 定义，都是把它宣告成是整数啊。所以你给它 4.5 的话，它就是4啊。那4的话算出来结果就是16啊。但是我们真正如果真的是要算 4.5 的话，那这个答案就不对了嘛。所以这个时候应该改成什么？就把 int 改掉啊。然后这个要不要改？啊？不用啊。你这个如果引数这边改成假设 double 好了，对不对？那 double 的话 ，y 乘以 y double return 回去，如果变成是一个整数呢，它又会变成是整数啊，所以它又 truncate 啊，它又会把它的小数点拉掉了、啊。所以你如果要把让它变成是这个 square 的，是比较周全的一个做平方的运算的话，那你这边把它改成 double 的话，那你这边的这个函数的形态也要跟着改成什么，也要变成 double 啊，那这样才会比较合理嘛、哦、那这样的话刚说过 4.5 才会变成 4.5 的平方啊、哦、才不会把它的这个小数点跑 弄不见了啊、哦、好，所以这个是放哪边去了哦、所以 4.5 这样 S square 的话呢才会把它传回16、会传如果是原来的 INT 的话会传回16啦、哦、那我们真正要的其实是应该 20.25 类似这样的方式、哦、好，那你如果有定义函数、哦、那如果没有原型的话呢，这个时候呢、哦、没有原型的话这个时候变异器还是会产生错，所以你一定要在写程式的过程里面，你如果要写到函数的话，你一定要宣告一个函数的原型。如果你没有宣告函数的原型的话，一般编译器编译的过程中间，它会告诉你一个所谓的编译上的错误了哈。这个我应该有试过，所以反正你写函数的话，就是一定要有定义原型哈，要 prototype 要定义出来，然后呢还要把自己的函数要建立起来哈。所以这个两个过程中间都一定要哈，一定要。就缺一不可就对了啦啊！这两个东西你记得一定要在一开始要宣告它的原型，然后在程式的某一个部分要去宣告这个函数的定义啊，这个都要一定要存在，它才能够完成一个完整的函数的使用啊，这是必须要注意的地方。好，然后接下来，所以其实函数最重要，再复习一下啊，就是刚说过你的。prototype 宣告完之后，然后接下来在你的定义的部分要把它定义清楚，那重点就这样而已了。那重点还有其他的，就是引数参数的引数部分要注意到那个型别上啊，尽量不要造成那种所谓的会从比较精度高的变成精度比较低的啊，那会造成数值上的问题，其他的大概没什么太大问题啊，其他大概就是整个函数的逻辑设计的问题而已啊。那接下来这边有谈到这种所谓的堆叠跟所谓的框架啊，堆叠跟框架这种东西，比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概念啊，
是说，因为你韩氏有可能会叫好几个韩氏哈，可能韩氏会再叫韩氏哈。那他在这个我们电脑里面，他怎么去处理它哈？所以我们把它叫做是一个叫做 stack 的概念哈，叫堆叠啊，就是我把它叫进来，先把它叠在那边啊，把它叠，就像你们在叠被子或叠的那种概念一样，我把韩氏叫进来，就先把它堆在记忆体里面。然后下一次再叫另外一个函数进来，就把它叠上去，一个往上叠，这个叫堆叠的概念啊，堆叠概念。那堆叠的概念，它会有一种叫做后进先出啊，叫做 last in first out， 你后进来的会先出去，有没有听过这种概念？就是你像。像洗碗好了、啊、洗碗你们有没有在洗碗啊？现在是没有，因为现在都吃外面，对不对？你洗碗的时候，先第一个碗洗好了，先放着，对不对？然后接下来第二个碗再放，然后第三个碗放，然后接下来你要开始要把碗擦一擦，要放回去的时候，是不是一定要从最上面先拿？对。那所以它是最上面，等于它是最上面的先，最上面的是最后才放上去嘛。最后放进去，但是他离开的时候是最先被拿到嘛，所以他就是 last in first out， 先进后进先出了哈，后进先出啊，叫后进先出。那这种东西其实是在记忆体，就是其实为什么讲到这个，这是跟记忆体有关系。在电脑里面，他在处理这些记忆体的时候也是这样啊，他的记忆体是堆叠出来的。所以你最后面被叫进来的，它是叠在最上面，所以它要离开的时候，它是最先被离开啊，最先被离开。那所以这种概念叫堆叠了哈。那堆叠函数，我的主程式去呼叫函数的过程中间，它可能会呼叫好几个函数哈，会呼叫好几个函数。那这个呼叫函数的过程中间，或者这个函数本身还会再呼叫函数。所以函数是可以用的很复杂了哈，就是说，就像刚才我们不是说老板叫工作者一，对不对？那工作者一如果他做不完，他又叫他下面的，就是等于老板叫处长，处长再叫组长，组长再叫员工，有没有？那员工做完之后再回传给组长，组长再给处长，处长再还回给老板，等于类似一个一个这样拉回来，有没有那种感觉？所以。最下面的最后被呼叫的组员，他做完的，他是 last in， 他是最后进来的嘛，最后被呼叫进来的。他最后呼叫做他做完之后，回传给什么？回传给他的组长。组长是第二个，倒数第二个做完的，所以他第二个做完，他结束之后呼叫完，再回传给这个处长，然后处长再回传给老板，所以等于是类似这种概念一样。记不记得刚才我们不是有那个 hierarchy 的堆叠的概念吗？Rocky 是从上往下嘛，他从老板呼叫处长，处长再呼叫组长，组长再呼叫组员，对不对？所以组员是最后被呼叫进来的、啊、但是组员要先做完，他才能够回报上一层啊。所以他是 last in 最后进来，但是他 first out， 因为他做完才能够离开啊，懂不懂？所以他是类似这种概念，叫 last in first out。 那这种概念就叫做堆叠啦、哦、叫做堆叠的概念。那这个当然这个其实好像不是很重要了，但是课本既然有讲了，我们还是稍微介绍一下好了。它这种堆叠呢，会产生一种叫做框架的东西哈 ，framework。那 framework 反正就是什么？就是一个框框，你把它想成就是一个框框的东西。这个框框里面的东西，它会去谈这个它里面的记忆体的配置的啊。那反正而且它会产生一个叫做回传的位置啊，这个位置是。就是你要有一个位置，他还知道怎么去传回去给函数嘛，哈、哦，所以这里面会牵涉到他怎么去回传资料啊、哦，回传资料。那函数它会有所谓的自动变数了哈、哦，这种这边讲到这边是有时候都很难去想象哈、哦，因为这个有点抽象。什么叫自动变数呢？自动变数基本上就是。我们函数刚才不是有宣告参数，对不对？那参数要不要宣告型别？参数有宣告型别嘛，对不对？
那另外参数也有，函数里面也可以宣告它所需要的变数，像我们刚才说的那个 max 啊 ，max 就是它的一个区域变数。这些参数跟区域变数也是一样，在函数里面它都有去宣告它的型别，所以它会有产生一个变数。那这些变数它是叫自动变数哈、啊。自动变数的时候，就是说只要函数被呼叫的时候，这个变数就会存在，这个就会被产生出来了哈、啊。这些变数自动就会被产生出来。那自动被产生出来，它就存在它的记忆体里面啊。那存在记忆体里面呢，就会存在所谓的这个堆叠的框架哈、啊。那这个堆叠的框架到底是什么呢？我们其实看一个图来看会比较清楚了哈、啊。好，我们先看这个例子啊，这个是刚才我们类似的例子哈、啊。这个我们刚才有没有一样 square 哈、啊，宣告它的 prototype， 然后组成式里面去呼叫 square， 然后呢这是 a 而已了哈，就这样这么简单。然后呢这边 int square int x， 所以然后 return xx， 对不对？那这个就是一个我们说的函数的使用哈，函数的使用。那这个函数的使用，我等于在组成式这边先去呼叫它，先去呼叫它的过程中间，它就会产生一个叫做自己本身的一个组成式的堆叠啊。所以这边来看一下。我的作业系统啊，作业系统就是像类似你开一个黑盒子那个啊，开一个黑盒子那种东西，那个黑盒子开出来，你里面可以打什么 CD 啊 DIR 啊，对不对啊？然后呢，你开始执行 A 啊，假设你执行那个程式叫 A， 对不对？我们不是编译完都变成叫 A.ESE 嘛？啊，在这个作业系统里面，你开始打 A 啊，就开始在执行这个程式啊。这个程式一开始执行的过程中间，它就会开始。去产生一个啊，产生一个框架出来，这个框架就开始去呼叫什么？去呼叫组成式啊，呼叫组成式这个部分，对不对？好，那这个时候呢，就会得到一个所谓的一个堆叠哈、啊。那这个堆叠就是它会产生一个 frame 啊，一个框架，就是类似一个框框，把它框起来，这叫框架。那这个叫 stack frame 啊。那这是组成式的哈、哦，这是一个组成式的框架。那这个组成式的框架里面呢，其实基本上就是要包括宣告什么，宣告这个 A 的变数啊、哦，然后去那而且呢，这里面它就直接会产生一个 automatic variable 叫自动变数。我们刚刚说的哈、哦，它的这个 local 在属于组成式的这个 local 的变数区域变数 A， 那这时候就是产生一个自动变数了哈、哦，然后得到 A， 那 A assign 时。那这个放在我的这个主要的框架里面哈，这是第一步。当你从作业系统执行这个执行档的时候，它去呼叫这个组成式，这组成式它就会在记忆体里面去产生一个记忆体的框架哈。那这框架里面会先把组成式里面的 A 这个变数先把它 allocate 一个变数一个范围来哈。那这边就是一个 stack 啊，就是一个 stack。那接下来在这里面，因为又去呼叫到什么第二个 square 这个函数，所以呢，它接下来。接下来又会去什么？去呼叫这个函数 square 啊，呼叫函数 square。所以在这个 square 这边里面去呼叫什么？呼叫这边的部分。那这个呼叫进来的时候呢，它就会产生第二个堆叠，产生第二个堆叠就变成这样了啊。这边是原来是第一个堆叠的 frame， 那接下来再往上堆上去，就变成到第二个函数就对了啊。这是呼叫第二个函数。那第二个函数呢？这个是第二个 stack。那这时候它有一个自动变数 s 是等于10，为什么是10呢？因为这个时候是它从 a 这个地方 a 等于10传进来的啊，传进来，所以它这边会再去宣告一个自动变数 s 是10，所以这个时候就有两个堆叠，懂不懂？它就是等于是叠上去的、啊，就是类似叠积木。这个组成是类似是一个啊最底层的，然后再去呼叫第二个的时候，再去堆叠上去一个啊，堆叠上去一个。那接下来这个执行完之后再还回来，它有一个 return location 再还回来，类似这样啊。所以执行完之后这个 return x 就是把它 return 回来这里嘛哈、啊。这个在程式码是这样写，但是在组成式在记忆体里面呢，它就会变成是把原来上面的那个堆叠就拿掉了啊，因为已经 return 了嘛。return 拿掉的话，它就回到什么？回到第一个 stack 啊，回到第一个堆叠。那回到第一个堆叠之后，那执行完之后，这个堆叠就不见啊，那这个堆叠就不见，不见之后就回到组成式，回到那个原来的作业系统了。所以概念只是
大约是这样了哈，只是这样的一个概念。那其实这边，因为课本它反正它也要让你们稍微知道一下什么叫记忆体的堆叠这种东西，所以它稍微把这个描述一下了哈。那这个部分你听得懂就听了，听不懂就算了，这个也没关系啊。重点是程式要会写就好了哈，就是反正你要知道它是一个一个往上堆上去了。那因为以后我们接下来还会谈到一种，它叫做重复性的呼叫自己哦，它会 repeat 去呼叫自己的函数，所以它就会一直往上堆，一直往上堆啊、哦。那堆上去，当然如果你程式写的不好的话，那个程如果你一直 repeat 在呼叫自己，然后是无穷尽的话，会产生记忆体爆炸的问题啊、哦，就是你的记忆体变不够，那不够的话就会宕掉了啊、哦。所以稍微要知道了啊，就是说我们写程式其实就是写函数的呼叫，它基本上就是一块堆一块那样把它叠上去哈，然后它会控制权会不断的会在某一个部分执行完之后再传回它原来呼叫它的地方哈，所以这几个图形你们可以自己稍微参考一下了哈，其实最主要是你们可以看一下他们这些它这个记忆体的控制啊，或者它的这个控制权的移转。呼叫 square 的时候才来到这边嘛，然后完了之后呢，再从 return 再拉回来这边 square， 然后就结束了啊、哦，就类似这样子，等于它的那个 flow 流程的概念是比较重要了。那至于堆叠的部分，大概大家稍微看一下就可以了啊、哦。好，所以刚才那边大概仅供参考了啊、哦，你大概稍微知道就好。那接下来标头的就是。library 的标头了哈 ，library 的标头这个其实基本上就是我们一般来说都会用这个点 h 当成是副档名啊、哦，所以 include 的过程中间啊、哦，我们就要把它这个它的标头啊、哦，这个函数库的标头要把它放进来，所以我们刚才其实用看最常看到就是 standard io， 那还有我们之前看过 mass 点 h 对不对啊、哦？那之后还会我们会看到一个叫做这边有很多不同的 H 包括我们刚刚之前看过的 mass.h 那这边还有其他的了，包括什么 assert.h c type arrow float limit local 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都是有些它内建的特定的这些特定的这些函数，所以那个这函数的标头档里面我们会常可能可以用到的了哈，那这个我们课本没有特别针对某一个标头去说，去把它里面的内容说出来哈。刚唯一有看到的就是 mass.h 啊，那 mass.h 是比较多一点的。好，还有很多呢，啊，这边还有很多其他的哈，很多其他内建的哈。那我们待会会看到有一个叫做 standard lib 啊 ，standard lib， 那 standard lib 这个是标准的标准的这个一些程式库里面的东西哈，我们特别会用到这个东西，因为我们待会会谈到一个叫乱数哈 ，random number 的东西哈，那这里面就是它的这个 standard library 里面会内建的函数，我们会来使用它啊，以后也可能会用到 string 或者是 time 啊，时间这部分会看到。好，那好，先休息一下好了，我们待会再继续看。